求救你了，走开，走开！墨渊。我知道我对不起你，但如果没有你的存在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只有痛苦。你也知道什么是痛苦。墨愿。 是你的泾河，泾河之恩，我报的还不够吗？以后天安海角，你去哪儿，我便去哪儿，好不好？养育之恩，是由我的父亲和大卫将士的命报答的吧。 我不敢奢求你原谅我，我会用余生都来赎罪。你尽管打我、骂我，甚至杀了我，但我只求你好好活下去。活着，我活着唯一的目的就是亲手杀了你！ 你知道我有多想把你碎尸万段吗？你根本就不配说爱，你根本就不会。 是我为绝情断爱，特将此毒注入体内。若再有动情，便要此毒千劫而发，心痛而死。哎，哎，你醒了？你是谁？ 我怎么在这儿？你呀、啊，差点被凤凰之火烧死，幸亏日冕保护了你。没想到堂堂的赤日神君，现在居然这么狼狈。知道你是下来度情劫，不知道，以为你是下来度九天生死大劫的。你在说什么？唉，你原本是天上的赤日神君，下凡度个情劫，现在情劫没有渡完。 临时出了点变故，天帝命我召你回去。我没时间在这儿听你胡说。王月还在牢里，我得去救他。走吧。颜月，限午时即刻下界。 成功历劫后，将回归天庭，敬畏天界诸君。醒了，是不是都想起来了？行，看你这样子就知道你又回来了。父帝召见我。 我先过去了。唉，又是一次结束。哦。儿臣拜见父帝、母后。嗯，颜月，你此番下界了却情缘，却遇上凤凰转世之女，所以，我不得不把你提前唤醒，共商大计。现在人世间的情况。 如何、啊？凤凰血脉已初步激发，无辜死难者数以千计。嗯，凤凰乃是三界之魔，若不尽早斩杀，那么四海八荒将永无宁日。一旦凤凰涅槃，那么三界更将遭遇灭顶之灾。你身为赤日神君，还记得身上肩负了什么样的责任吗？ 用赤霄剑斩杀凤凰，乃赤日神君与生俱来的使命。好，这个任务就交于你了。遵命，事关天下苍生，理当尽责。希望他真能放下凡世的孽缘。